好，我们想做一个这样的界面哦。你看到这边有一个字典的输入框哦，这是一个 combo box 哦，就是有下拉选项的叫 combo box。然后呢，这边是一个文字框哦，然后我一按，在这边打 enter 或者是一按，然后呢，它就会出现这个字的意义。当然，我们并没有汇入一个很大的字典。 如果你汇入一个很大的字典，那这个就是一个还不错用的程式。但如果我们没有时间建这么大的字典，或者是去网络上下载这么大的字典，所以我们直接建几个字在里面做为测试用就可以。好，那我们的做法呢，就是先把这个界面拉出来，然后呢放几个字进去 ，OK。 然后就把它加到字典里面，好，那请注意，在 C# 里面本身就有类似字典的结构，这个字典的结构呢，看一下，叫做 dictionary，dictionary 这个结构它是一个，各位一年级的时候学的是 C++嘛，对不对？是 C++吗？ 一年级的时候，对 ，C 加加也有样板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看到后面的这个小于大于刮起来这个东西，应该不会觉得很惊讶。它是指说这个字典的 key 是个字串 ，value 也是个字串，就是所以键是字串，值也是字串，这样可以了解吗？ 所以，当我写 dictionary string string 的时候，代表说它是一个键是字串，值也是字串的字典。好，所以当我 new 的时候，我也要 new dictionary string string， 然后，这代表结构函数呼叫。好，那所以当我这样子做完之后，这个字典就建立好。字典建立好之后呢，我就可以加字。 进去，好，我就加字。那请注意，这个字典加字的时候，一个是键值，一个是取得的物件值，一个是键，一个是值。那这个键呢，我们现在用英文，只用中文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用英文查到中文。如果你反过来把中文键用中文。 只用英文加进去，那你用中文也可以查到英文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那我在里面用了一个 rich text box， 这 rich text box 是哪里？就这一个。那其实它用 text box 或 rich text box 在这个例子里面没差，因为我们用到的是基本功能。好，我们就来做一遍。 一样哦，我们要建立一个新专案。这个新专案呢，我们选 Windows Phone， 然后我这个就选 Dictionary， 名字叫 Dictionary， 按 OK， 建立。最好先存一下档，啊，save。存一下档，我们放在哪里呢？我觉得不要放在那里，我们放在自己的资料夹。 这边建立一个C#的资料夹。好，我以后专栏都放这里啊。好，所以它会在 C# 的资料夹里面创造一个字典的资料夹。我按 Save。好，这样你会看到它在 C# 的资料夹里面建了一个字典的资料夹。OK， 好。 那我们做这个字典一样，像上礼拜一样，记得我们有这么多的视觉化元件可以选。第一个我想用来查字的部分，我放这个东西 ，Combo Box， 它也可以打字，也可以选字，那这样两用比较好。再来的话呢，我加一个按钮，拿来当做查询按钮，如果你。
没有加 Enter 的功能，你就得来这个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加一个 Test Area， 那这边我用 Which Test Area， 如果要让这一个显示的东西更好看的话，就可以加上颜色啊之类的 Which Test Area 这样。好，那这样子就三个元件都有了，这样其实已经可以执行了，只是执行的时候没有东西了。没有东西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请各位最好注意一个习惯，就是，这边现在呢，它有 property 的 property。我这边的是 Visual Studio 是英文版，各位的是中文版还是英文版？各位的是中文版吗？中文哎，我怎么会是英文版？好，没关系的。那基本上是一样的，那你这边看到中文，你自己中翻译一下啊。然后呢，第一个这个名字叫 Combo Bus One， 我觉得不是很好啊。那我就叫 Combo Bus One， 在 Name 里面叫 Combo Bus One， 这个 Button 呢叫 Button Lookup 查询。查询 ，OK， 这个呢，我叫 Which Test Bus， 就 Which Test Bus， 就啊，那这边显示的字，我就找出 Test 这一个属性，我就叫查询。好 ，OK。这样子整个界面就做好了，虽然还是没有功能啊，但是界面有个样子。好，那有了这个样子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来加功能。加在哪里？应该是要加在查询这里，对，对，在这边选。Button Lookup 啊，当你先改名字之后，你之后做的动作都会用新的名字，这样比较好。否则，如果你之后再改名，可能会不一致。好 ，OK。那当我先改名字，改完之后，我点两下进到这里。我们在这里，我们先要弄个字典。好，字典刚刚有看到啊，那叫 Dictionary。ARY 嘛。然后呢，他说 PT 和 T value 就是。它的值，键和值，我们两个都是字串，因为我们是用英文字串查中文，所以两个都是字串，然后我说 PICT 就等于 new 是建立一个新的物件 ，OK， 然后呢 ，OK， 这样子就宣告好一个字典的物件，那接下来怎么办呢？接下来我必须要在初始化的时候，把那个字典的初始值先建立好。那我做两个阵列啊，做两个阵列，一个啊，我先宣告字串，好，看一下啊，那个语法上面会跟你 C 语言有点不一样，请注意它的中括号是在前面。C 语言的中括号是在后面，对吧？好，这一点请小心一下。我们用 E-words 和 C-words， 那这个呢，我就不再重打，直接贴。好，我可以放在 Form Dictionary 的 Form 的 Load 里面，我也可以放在这个 Compose 建构函数里面，这两个方式基本上都是可以的。所以当我这样子先放进来之后，它的字典已经有字，所以当 lookup 这个东西按下去的时候，我只要拿来把翻译的东西拿出来就好。翻译的东西拿出来怎么做呢？我们 DICD OK，
我打中括号的时候呢，它会请你传进 key， 传进 key。那 key 是什么呢？以这个例子，我们是放在刚刚的那个 combo bus 里面，所以我们打 combo bus word 点 text， text 就是 text， OK。取得这个值之后，放到哪里去呢？放到 reach s bus。咦，这个好，失败，执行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打 go， 查询就 go。如果我打 cat， 查询就猫。如果我打 Snoopy， 查询，他查不到，对，查不到要处理一下啊、哦。查不到如果没有处理的话，就会产生错误嘛、哦、那所以呢，查不到要处理一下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我原本怎么处理的。我们原本查不到的时候，我用处理，请注意，哎，你们 C 加加的时候有用到这个错误处理吗？有没有用过 ？Try catch， 有，对，好。好，很好。如果有的话，那就不是问题。那我用 try 啊，哎，对我刚刚的这个 combo bus， 我叫 combo bus word， 它这边叫 combo bus query 啊，所以你名字自己要弄对。啊，那查不到的时候呢，我就用 try catch， 怎么做呢 ？try catch。好 ，catch 通常会加一个参数的哈，但是不加，其实在 C# 里面好像很可怜。我就写查不到，我是查不到。好 ，OK， 这样子。好，只要有任何错误，就输出查不到，对吧？那执行一下。哎，怎么现在就马上查不到啊？哎，真神哎！我上次执行的结果居然还在。重来一次。哎，不在，这才正确。好，然后，cat 还是什么 bird 查不到，对，啊，然后呢，如果是 dog， 啊，一只啊的，这只 OK， 好。所以呢，我们有一个只有几个字的字典，好，那目前的功能很简单，就是你输入字，如果有它就会输出，如果没有它就查不到。好，现在换各位，请各位重复这样的过程做一遍吧。